在冷酷无情的世界，也隐含着我们所不能见的热情。看到我们，能认出你，你别想躲开，那是徒劳的。我在风中行，斩离瞬息之间。 你听到了吗？那是风的声音。你听到了吗？那是风的声音。 有人想要抢我的武士头衔，对，就是奥丁那个家伙。你听到了吗？那是风的声音。
到了吗？ 那是风的宣布。 小心我的两把刀，好割碎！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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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你会不会必经的小把戏，让我来教你。小心我的两把刀，它会割碎。 你听到了吗？那是风的声音。告诉你，我只服从拉兹希尔的。
小心我的两把刀，它会割碎的。你听到了吗？那是风的声音。我看看，杀了你！